星电视、社会公器、良心传媒，有你的支持，我们信心更充裕。请我们喝杯茶，星电视、STV 属于大家的平台。本节目黄金赞助鲤鱼们赞助播出。分享生活艺术，畅谈健康人生，张玛丽带你一同走进美丽人生，带你一同走进美丽人生。好，又回来我们美丽人生张玛丽了，我是 Mary 啊，好耐好耐以前的香港小姐。正话一路呢，在第一 part 这个节目呢，我就跟大家讲了香港的疫情，这个冠状肺炎的情况真的比较差了。我们现在还未到，我相信第四波的顶点还未到。那就刚刚昨天就东头村啊、葵盛村啊，就是那些葵盛西村那些，全部都好多啲屋村啊，或者是大型的屋苑感染，真的很得人惊。那另外还有的就是，我想很多那些所谓中上架的地方，即譬如包括中环、尖沙咀、铜锣湾，很多就算米芝莲二星、很多很出名的食肆，他们的厨师、或者是服务人员都是已经感染。其实来来去去都是怪政府，当然就说他们未能够当机立断，各样各样的事情。还有现在还有很多人是放假回香港，又说他们即是在安排酒店、接送，还有在各样的即防疫上面做得不足够。好了，这些我都不再讲了，我们讲回开心的事好吗？咁我觉得喺咁嘅情况之下呢，成日都话咯，如果要靠人呢就好得人驚嘅，都系靠自己好啲。咁做一段时间呢，我就睇咗段嘢，我觉得咦可以去同大家分享喎。嗱，我唔敢讲佢系咪钟南山，即系国内专系抗疫情即系非常非常出名嘅一个教授佢讲嘅嘢。不过呢，我睇到嘅时候呢，就全部张张相呢，即系每一个介绍呢一点点下嘅意思就话、哎、你做到呢啲一点点，做到嗰啲一点点，你就可以每样即系做少少，你就已经是会好健康㗎啦。咁我觉得呢段时间呢，真係你话外求呢不如就内求啦，咁就自己做好自己个本分，係咪？咁所以呢我就同你分享一下啦。咁我真係唔知係咪钟南山先生讲嘅，不过呢我觉得好有用，咁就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呢有成好似22样嘢嘅，咁希望受用啦。第一件事就係话要早睡早起，咦呢、這个好似我成日都讲㗎喎。同埋呢睡觉要特别睡得早，因为点解呢？如果你睡觉睡得不够的话，你的抵抗力会很差的。抵抗力差就容易感染病咯，是吧？一般来讲，我觉得一日24小时最少睡到怎样呢？8个钟啦，睡三分一啦，好不好？好了，第二样东西，他说吃东西尽量将个量吃少一点，即是平时你吃到10分饱的，那就是7分饱好了。还有就不要吃得太多，因为吃得太多其实人里面的负荷就重了，是吧？都知道了，那你就无论是消化那样东西都不是好像你吃清简那么好了，是吧？好了，那第三样东西很有趣、哦、他就说呢，我们吃东西的时候除了不要吃那么多呢，就可以吃得杂一点、哦、即是呢垃圾的意思不是说哇吃垃圾，而是吃一点，即是什么都吃一点，又吃下菜，又吃下肉，又吃水果，又即各式形式的食物吃多一点这样。其实这个真的是的，你的适应能力都会高一点，是吧？还有你吸收即和吸取营养的可能性也都多一点。因为有些人很偏食的，我只是吃素这样，那我死了，那你其他可能又不够了，蛋白质、啊、或者是肉类那些都不足够了，是吧？好了，第四样东西呢就是晚餐记住一定要尽量吃得少，吃得早，不要半夜即成九点钟才吃晚餐，那个是宵夜时间来的。那就是晚上那餐更加要吃得少一点。好了，每样都有一点点的，每样都少少的，但每样少少都很有帮助的了。那这样呢，第五样东西就是说我们吃东西尽量是吃那些温暖的东西，即是暖的东西，热就不要太好了，因为都有时候漏到个喉咙了。但千万不要吃冻的东西，要吃一些暖的东西。好啦，跟住第六样嘢呢就係飲多啲水喎、哦、原来我哋要飲多水，係飲返多啲啲咁样。嗱，咖啡呀、啊、或者其他嗰啲有味嗰啲飲品呀、啊、即係果汁嗰啲都唔算嘅，係真係水下。咁一般嚟讲我哋要飲8杯水啦。好啦，另外再有嘅就係食少啲盐，唔好食咁多盐。不过我有一个習慣呢，我就好鍾意用盐水朗口嘅。咁呢就问咗医生㗎啦，佢哋都话好嘅。咁呢食就唔好啦、啊、我哋朗口就好嘅，早晚朗口啊，去完街返嚟呢用盐水朗下口系好嘅。好啦，咪到第八样嘢咯，动作要多一点点。
即是说我们呢要多些运动，多些伸展，多些行，是不是？即是总之给自己运动，不要成日坐在那里看电视，因为这个疫情呢很多人都是怎样居家了嘛，所以呢就会怎样成日都坐了，坐得太多不好的，动作多一些。好啦，咁第九样嘢咯，放心，即系放开个怀抱，唔好成日都喺度数啊，我好惨啦，好惨啦。嗱，譬如正话我第一 part 同大家讲咗嘅嘢，其实个大环境系咁噶啦，你冇嘢可以改变嘅，因为点解我又唔系政府，系咪啊？咁我只可以点啊？好似而家咁啦，就好似我同你分享嘅，做好本分，做好自己嘅本分吓。咁原来咧好大帮助嘅。好，跟住落嚟咧就系、是、可以浪漫一下嘅，即系因为点解咧？有时咧，唉，屈咗喺屋企。咁你好多嘢都唔愿意啦，衫又唔想着靓啲啊，又即系冇晒冇晒即系人生乐趣咁。咁我呢段时间咧就好中意做花园，又好中意设计。咁我会喺我 Facebook 度咧 post 啲嘢出嚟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好嘛？就系、是、疫情里边咧我自己做嘅一啲嘢。咁你又可以噶，将一啲你自己做咗好开心嘅嘢，可以同人哋分享一下，有啲浪漫吓 ，be romantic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系、是、名利咧就淡啲，因为点解咧淡一啲啲。因为这个时间呢，唉，你想做些什么都没办法了，无用武之地，因为今上个环境都不就你，是吗？那么知足会多一点点，因为为什么呢？知足就常乐，一乐的时候开心，不是说乐低来的乐，是快乐的乐。那么在快乐是怎样？即原来喜乐的心就是良药了。那跟着呢就是年龄呢就不要成日数住，有人说哇，这些60岁以上那些是高危人，你成日数住又不得的。是吗？即是什么年纪都好，都是你的年，是吗？我们都可以活得很精彩的。同埋呢，闲事就少管一点。因为呢，有时啲嘢呢，唔关你事嘅，你做咩要咁上心呢？是吗？即是无谓去扒人哋啲嘢，或者去批评人啲嘢啦，因为嗰啲都会令到你咁样有情绪呀，唔开心。凡事看开一点点。是喎，真係喎，除咗唔好理人闲事之外呢，就是每样嘢退一步海阔天空，是咪开开心心。咁朋友呢就可以交一啲，唔係叫你搏命去 social， 係要有朋友嘅，有朋友呢咁有时可以互相鼓励呀，互相安慰呀，係咪？有时我哋有时基督徒我哋好多时会互相祈祷呀，祈祷嘅力量好大㗎，係咪？同埋唔好忧虑咁多啦，明天就有明天嘅忧虑，一日嘅难处一日当就够啦嘛，係咪？微笑多啲啲，係啦，好多人都话啦，原来笑呢係可以令到我哋点呀，係会靓之外呢仲会系健康嘅。咁呢就爱好又多少少，因为多一点点，点解呢？而家譬如好简单，我好中意游水嘅，哎呀，泳池收啦。我中意踢波，波场又唔开啦，冇得踢波啦。咁如果我哋多啲咁多一个兴趣啊爱好咧，咁你可以做下第二样嘢嘛，系咪？咁又唔会成日都觉得咁好闷咯，系咪？打扮咧就要靓一啲啲。嗱，千祈唔好咧坐喺屋企变咗黄面婆啊，或者系咧坐咗屋企变咗大肥佬吓。是无论什么情况之下，疫情越犀利，环境越是不好的时候，我们更加要扮靓一点，是吗？很多人都说的，很多时候找工找不到一段时间，很多人就撇晒，千万不好，一定要怎样，什么时间都扮靓一点， OK？ 好了，还有呢就是旅游呢不是一定要出去的。我还记得有一个很幽默的卡通就说，哦，很简单，你的旅游呢就是在家里，在厅游去房，游房游回去厨房，厨房游去露台。咁呢啲咪叫幽默感咯，可以近近地去下地方点啊，落去下边嘅公园行下啦，或者而家香港好多咧呢啲行山径嘅，咁喺美国更加好啦，你哋即系地大物博，系咪好多地方都可以去嘅。年纪大咗咧唔紧要嘅，可以潇潇洒洒嘅。仲有咧，如果我哋样样都系做得到嘅，即系我成日都话嘅，其中一样咧保持身体健康嘅咧就系出汗，所以正话话动作多一点点咧，我哋一定每日都要做啲运动嘅。俾自己出汗，因为出汗咧系排毒当中最好噶啦，记住咯。另外瞓觉也系咯。好啦，我讲到嚟呢度咧就差唔多啦。咁我拣咗一首歌，几好听嘅，系一首福音歌。咁我觉得真系嘅，天父对我哋嘅爱咧系真系不离不弃。我哋听下呢一首歌吓，你的爱不离不弃。咁希望咧我哋个个都系平安健康啦。咁喺度啊，预先同你讲 Merry Christmas， 圣诞节快乐，平安开心嘅。痛苦，耶稣。
渴望过一个永不改变的爱吗？人世间的海枯石烂都是会过去，但我们的神他却是一位守约施慈爱的神，没有一个忧患他不愿意担当，没有一个重担他不愿意背负，他的爱总是不离不弃，他爱你就爱你到底。